为什么很多人说德国坦克起名字跟动物园似的？在整个二战过程中，德国生产了10款坦克，其中1号、2号、3号、4号、9号、10号是以代号命名，5、6、7、8这几款则以动物命名的，分别对应5豹、6虎、7狮、8鼠。普通人听到这些虎啊、豹啊的名字，大概能猜到个1、2、3。比如虎式听起来就比较凶猛，有力量，有抗揍；豹式应该是速度比较快，属于敏捷型那种；鼠式听起来就贼溜溜的了，让人感觉是用来侦察和偷袭的。我一开始也这么觉得，可惜我们都猜错了。这几款坦克真实的样子跟他们的名字可以说是有关系，但并不多。1号长这样，一款连重机枪都防不住的履带堡垒，全车只能坐2人，没主炮，炮塔上只插了2挺机枪，妥妥的机枪堡垒。据悉，这款坦克原本是用来培训装甲兵的训练车，虽然在1939年打波兰时还能虐虐菜，但到了法国战场就彻底沦为玩具，被索马 S35和 BBRS 重型坦克打的战术价值彻底归零。对了，早在二战全面爆发前的1936年，中国国民政府曾通过中德军事合作，向德国采购过16辆1号坦克。这批坦克被编入杜聿明将军指挥的陆军装甲兵团第3连，曾作战于淞沪会战与南京保卫战。只是面对日军89式中型坦克和94式轻装甲车的直视火力与吨位压制，这16辆1号坦克最终在惨烈的近式拉锯战中全数损毁。而2号坦克长这样，于1937年开始量产，有7个不同的型号，8.9吨重。虽然比1号多坐了1个人，也多了一门20毫米机关炮，但它也就只能欺负步兵。如在德国入侵挪威、波兰和法国的战争中，2号坦克面对的英军马蒂尔达步兵坦克和法军 B1 坦克时，就像玩具一样无害，而敌方的主炮却能在1000米之外将其一击必杀。之后1941年巴巴罗萨行动爆发，当德军跨过苏德边境，迎头撞上苏军的 T34和 KV1 重型坦克时，2号坦克彻底陷入绝望。其20毫米炮打在 T34的倾斜装甲上，只能划出一道白痕，而苏军的76毫米主炮只要命中一发，就能将2号坦克整辆炸飞。仅在巴巴罗萨行动爆发的前半年，德军就损失了数百辆2号坦克。到了1942年底，2号坦克被全面撤出一线主力战斗序列，它的底盘被拿去改造成了后来极其著名的黄鼠狼2自行反坦克炮和胡风105毫米自行火炮，在防守反击战中继续燃烧着剩余价值。由此可见，1号和2号这哥俩可以说是德军装甲前期摸索的实验产物。当然，为闪击战立下汗马功劳的功臣，除了1号和2号外，从捷克斯洛伐克接手的 35T 和 38T 这2款坦克，虽然在苏联战场的表现也不好，但比1号、2号可强太多了，也算是德军摸索装甲战术的实验过渡品。而二战德军真正算得上有灵魂的初代主力，是装甲兵之父古德里安规划的3号和4号坦克。1930年代初，古德里安就深刻意识到，未来的装甲作战绝不是单打独斗，也不是简单的支援步兵，而是要将装甲部队作为战场的主攻铁拳。在他的规划里，每一个标准的德军装甲师都应该配备2种相辅相成的主力坦克，构成双轨制战术搭档，即穿甲战斗型坦克，机动灵活，装备中口径高初速火炮，专门负责猎杀敌方的装甲车辆，撕开敌方防线；大口径支援型坦克，装备大口径短身管火炮，专门负责发射高爆弹，摧毁敌方的工事、暗堡、机枪阵地，并为3号坦克提供火力掩护。在这项极具前瞻性的构想中，德国陆军武器局还下达了一项硬性限制，那就是2款坦克的战斗权重绝对不能超过24吨。为什么是24吨？那是因为当时欧洲标准公路桥梁的承重极限就是24吨。这种基于战场物流与地理环境的理智设计，为德军前期的快速机动打下了坚实基础。3号坦克首次大规模参战是在波兰战役，当时德军发现波兰军队不仅装备差，而且装甲力量极其薄弱，有统一口径安装的37毫米炮打波兰坦克绰绰有余，甚至出现了火力过剩的现象，这让军械局洋洋得意，认为自己的决定无比英明。但现实打脸很快，法国战役中3号坦克的37毫米敲门炮砸在对方装甲上毫无反应，被逼无奈的德军只能紧急从3号 F 型开始全面换装50毫米火炮。但到了苏德战场情况又不一样了，即便是换装了50毫米火炮的3号坦克，面对苏军 T34的倾斜装甲依然频繁发生弹跳。最终在库尔斯克会战前夕，3号坦克作为一线反坦克主力的生涯正式画上了句号。德军将剩余的3号坦克陆续召回，拆除炮塔，将其优秀的底盘改装成了二战中最成功的装甲战斗车辆之一3号突击炮车。3突不仅造价低廉、低矮隐蔽，而且能安装威力更大的长身管75毫米炮。在后半程的防守反击战中，3号突击炮击毁的盟军与苏军坦克总数甚至超过了虎式与黑豹坦克的总和。4号坦克
我一直认为它是整个二战德国陆军中最具韧性、最受士兵信赖的老黄牛。德军官僚与士兵都亲切地称它为德意志军马。作为一款多用途的支援系坦克，4号坦克共计生产了10个型号。在战争前期，4号坦克表现非常不错，定位也非常明确，就是个大口径支援车。其装备一门24倍镜短身管的75毫米火炮，这门炮炮管粗短，初速较低，穿甲能力极差，但发射的高爆弹威力巨大，专门用来拔除敌方的土木暗堡和硬化阵地。在闪击西欧的战斗中，它与3号坦克配合默契，表现极其抢眼。到了苏德战争期间 ，T-34危机爆发，4号坦克肩负使命，用更庞大的身躯承载了比3号坦克火炮更大口径、更长倍镜的主炮，43倍镜长身管75毫米火炮，也就是4号坦克 F2 型，紧急火速奔赴东线战场。随后，德军又推出了进一步强化火力和防护的 H 型与 G 型，并将主炮升级为48倍镜的 L48。这一升级彻底改变了战局。长身管75毫米炮的炮口初速极高，在使用穿甲弹时，能够在1200米开外的大交战距离上，从任何角度轻松击穿苏联 T-34的正面装甲。一瞬间，4号坦克完成了从支援辅助到反坦克主力的华丽蜕变，全面接替了退居2线的3号坦克，成为了德军装甲师的核心骨干。仅 H 型和 G 型2个型号，产量就双突破了3000辆。整个二战期间，德国累计生产了超过8500辆4号坦克及其改型。是不是觉得8500辆很多？直观上确实如此，但相比苏联的 T-34，那真是少得可怜。在战斗力不相上下的情况下，苏联靠着强大的工业搬迁能力与标准化流水线，在整个二战期间生产了超过84000辆 T-34系列坦克。这意味着德军平均每生产1辆4号坦克，苏联工厂就能吐出10辆 T-34。说到这里，大家有没有发现，我们前面介绍的所有德军坦克，在1941年之前还算是有优势，但优势不是很大。1、2号都是实验品，35T 和38T 是捷克斯洛伐克的，3号呢算是德军的主力，前期很猛。到法国战役期间就已经不是法国坦克的对手了。4号坦克在苏联勉强能和 T-34掰手腕，但数量上没有优势。总而言之，在这期间生产的所有型号坦克，到了苏丹战场上全部拉胯。由此可见，二战德军前期的优势根本不是靠坦克本身，而是德军领先时代的装甲战术思想与无线电系统。当时法国、英国甚至是苏联，虽然拥有数量庞大、装甲更厚的坦克，但他们依然把坦克当成步兵的附庸，分散编入各个步兵师去当流动护卫。而德军则在古德里安、隆美尔等人的倡导下，将坦克集中使用，组成独立的装甲师，甚至装甲集群，配合全面普及的车载无线电通讯系统，德军能够像一个有机整体一样，利用坦克的机动性，迅速撕开敌方防线，切断后勤，造成敌军战术心理崩溃，这次在前期建立巨大的优势。而在1941年面对苏联后，当战争拖入持久战，当苏军与美英盟军也学会了集中使用装甲，学会了步坦协同之后，德军的战术红利被彻底消耗殆尽。面对苏联流水线上不断涌出的 T-34，数量上处于绝对劣势的德军坦克，不可避免地步入了被淹没、被摧残的命运。为此，1941年11月25日，小胡子下令必须不惜一切代价研制出一款战斗权重在30吨以上，能够在火力、防护和机动上全面压制 T-34的全新重型坦克。德国军工企业迅速行动起来，德军工程师们抛弃了过去死板的箱型垂直装甲设计，全盘吸收并改进了 T-34坦克最大的精髓——倾斜装甲技术。由此，德军坦克正式跨过了数字代号时代，步入了闻名后世的动物园猛兽时代。5号黑豹坦克无疑是德军在二战中设计出的综合性能最优秀的梯队坦克，安装了红外夜视仪，开创了坦克夜战的时代，火力、机动性和防护性都达到了前所未有的平衡。然而，黑豹坦克的战场出秀却堪称一场灾难。1943年7月5日，著名的库尔斯克会战爆发，为了等这批秘密武器下线，德军甚至不惜数次推迟战役发起时间。战役首日，200辆全新的黑豹地形坦克被投入战场，但由于未经充分的野外测试，就被仓促推向一线。黑豹地形暴露出了致命的机械缺陷，其传动系统和中传动齿轮无法承受45吨的车重，频繁发生断裂。迈巴赫 HL230 发动机极易过热，甚至在没有开火的情况下，数十辆黑豹坦克就在赶往阵地的路上因发动机舱自行起火而烧成废铁。在战役的前几天，因机械故障退出战斗的黑豹远多于被苏军击毁的数量。经历了库尔斯克惨败后，德军工程师对黑豹进行了多达数百项的针对性改进，推出了技术成熟的豹式 A 型与 G 型。成熟后的黑豹成为了美英盟军与苏军装甲兵梦魇般的存在。如1944年诺曼底登陆期间，党卫军第2帝国装甲师的车长恩巴特·巴克曼驾驶一辆豹式 G 型坦克，在一条狭窄的乡村小道突袭了美军装甲纵队。
巴克曼利用豹式出色的正面防护与精准火炮，独立击毁美军9辆 M4 谢尔曼坦克以及多辆装甲车，随后全身而退。美军战后统计显示，在正面交锋中，盟军平均需要付出5至9辆 M4 谢尔曼坦克的毁灭代价，才能依靠侧翼包抄摧毁一辆黑豹坦克。这么看来，豹式确实是德军真正的优势坦克，一直到战争结束，它的各方面性能都优于对手。但黑豹的工艺过于精致复杂，工时消耗极大，在整个二战期间，黑豹坦克的总产量仅为6000辆左右。在美军谢尔曼大潮和苏联 T-34洪流的夹击下，这点数量根本无法改变德国的败局。当然，德国并没有放弃对重型坦克的研发，后来的6号虎式坦克就是其中之一，靠纯粹的质量暴力统治了一个时代。公开资料显示，虎式坦克的研发始于1941年，亨舍尔与保时捷2家公司展开了激烈竞争。1942年4月20日，在小胡子生日当天的演示会场上，亨舍尔公司的方案凭借更高的稳定性胜出，性能指标在1942年堪称降维打击。据悉，虎式坦克整车重量高达57吨，正面装甲厚达100毫米，侧面和后部也达到了80毫米。这种厚度的镍合金冷轧锻造装甲，在1942至1943年期间，能够完全免疫盟军绝大多数反坦克炮在正常距离上的射击，而其装备的88火炮却能在2000米甚至更远的大距离上精准射杀敌方坦克。但虎式的重吨位也带来了无与伦比的后期噩梦。由于车身过于庞大臃肿，普通的铁路运输根本装不下虎式，亨舍尔不得不为其设计了一套极其繁琐的双履带系统。在平时作战时，使用725毫米宽的越野履带，而当需要做火车运输时，德军装甲兵必须先用千斤顶顶起57吨的车体，拆掉最外侧的负重轮，换上仅520毫米宽的专用运输履带，才能塞进铁路平板车。这种反人类的后勤设计消耗了德军装甲兵大量的体力与时间，结果也是惨烈的。1942年8月29日，虎式坦克在列宁格勒附近的泥泞沼泽中迎来了实战首秀，结果因为地形选择失误和机械故障，首次出战的4辆虎式有个3辆陷进泥潭瘫痪，其中1辆甚至被苏军缴获，技术机密大败于天下。但随着战场形势的变化，虎式的优势慢慢的被显现出来。在一次东线防御战中，2辆虎式坦克在2000米之外的超远距离上向高速推进的苏军坦克集群开火，短短数十分钟内，虎式连续击毁了16辆 T-34，在随后的追击中又击毁了18辆。一些被88毫米穿甲弹直接击中的 T-34，整个炮塔被巨大的冲击波掀飞数十米高。德军狂妄地称，这是 T-34在向虎式坦克脱帽致敬。总之，虎式坦克性能可以说高出对手坦克一个级别，但缺点一样明显。于是，在6号坦克的基础上，德军进行了改版，也就是6号 B 型虎王坦克。虎王结合了虎式的厚重装甲与黑豹的倾斜装甲设计，战斗权重飙升到了惊人的69.4吨，正面斜板装甲厚达150毫米，主炮更是换装了恐怖的71倍镜88毫米长管炮。在二战期间，没有任何一辆盟军坦克能在正面击穿虎王坦克的正面炮塔与车体。然而，虎王诞生的太晚了。1944年列装时，二战德国已经面临严重的稀有金属短缺，装甲钢板质量大幅下降，且迈巴赫发动机根本无法驱动近70吨的庞然大物，油耗高的惊人。大量虎王在战争末期是因为抛荒或去油被车主无奈自毁。战争结束前，虎王仅生产了489辆，到东线残局时，整个东线可用的虎王甚至只剩下区9辆，完全沦为了帝国殉葬的兵器样本。至于剩下的4款坦克，随着战争进入1944至1945年的倒计时阶段，在面对盟军毁灭性的昼夜轰炸与两线夹击时，德国高层与德国工程师们的心理状态逐渐走向了极端的病态与狂想。他们寄希望于造出某种超级决战兵器，一举扭转乾坤。这种偏执的狂想造就了德国坦克动物园序列中最后几款荒谬至极的产物。7号狮式坦克，它的设计理念是打造一种超级重型坦克来对付苏联的重型坦克，但由于技术难题、资源限制等因素，最终就没有量产。8号鼠式坦克，这是人类历史上最重的坦克，重达188吨。那正因为太重，使得鼠式缺少实战价值，最终只生产了2辆。它也是所有动物园坦克里名字与实物反差最大的。而结局是苏联攻占柏林时被德军自毁。战后，苏联又将残骸拉回了库宾卡坦克博物馆，作为这场工程狂想曲的终极展品。最后的9号、10号，那完全是战争末期二战德国宣传部长戈培尔为了安抚国内恐慌情绪，在 Signal 等宣传杂志上刊登的虚构世纪概念图，甚至连正规的军工图纸都不存在。总而言之，德国坦克在整场二战中的优势不是很大。之所以德国能取得惊人的胜利，更多的是得益于出色先进的装甲战术。后来，一位军事专家分析称，
其实德国只需要一款豹式坦克就足够了。当然，这种说法是毫无意义的。德国的命运从来不取决于某一款武器的技术参数是否完美，而是取决于其背后的国家综合工业体量与战略资源总量。德国军工体制早已陷入了一种致命的技术精益求精陷阱，他们像雕琢工艺品一样去打造每辆虎式和黑豹坦克，追求极致的单车穿身、极致的光学精度、极致的装甲厚度。然而，这种精雕细琢带来的是成百上千种不通用的零部件，高昂的工时成本以及极其脆弱的后勤供应链。相比之下，美苏两国展现的则是工业化总体战的真正伟力。苏联的 T-34坦克焊缝粗糙，乘坐舒适度极差，光绪瞄具原始，但它结构简单，易于生产，连纺织厂和拖拉机厂的普通工人甚至妇女都能快速上手组装。美国的 M4 希尔曼坦克虽然火力与防护在面对虎豹时落于下风，但其标准化程度极高，故障率极低，能够靠着强大的海运能力源源不断地送往全球每一个战区。可见极致的单兵技术指标永远无法阻挡标准化的工业流水线所发动的钢铁漫灌。当然，从另一个角度讲，德国坦克的发展确实为世界坦克的发展打下了基础。至于那些曾经在欧洲战场上咆哮过的老虎、黑豹与老鼠，还是让他们在博物馆里记录德国工程技术曾经达到的惊人高度吧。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有什么想说的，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们下期节目再见。